欺世盗名，提什么天下苍生。吴老将军带出来的兵，儿郎们，上！让你们尝尝神机车的威力。你们今日誓师之仇，我程聪记下了。阿良，依依，再见了。雨熙，雨姐姐。雨熙，雨姐姐像不认识我们，这难道复活的时候丢了什么？阿良，我不想再见你，你见证了我对这世间的迷茫和最愚蠢的奢望。跟我来，我知你们有很多疑问，有关化荒，有关幽姬，有关天地初创，而今也有人正等着。我会与你们同行。你还是想起来了，别去赤炼渊，幽姬，别去触碰好不容易遗忘的记忆。摩诃梭扎罗，蓄力毗舍尼，那西陀耶，陀罗尼梭诃，夏侯仪，幽华，走开吧，我们是一体，冥界意识的光与暗。不，不要过来了，不要碰。依依要得到这力量，这本来就该是幽姬的。该有个了结了。我就猜着了，但凡跟着风中传来的这半截曲儿，就能找着你。道无常形，唯变所事，初逢之水，遂成汪洋，此后光阴必从一而终，盼与诸君一并见世间美好，天地杰。